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国际大风吹，每个礼拜带你探讨一个有意思的国际话题。各位可能还沉浸在大选过后的情绪当中，不过这一集要来关心一个大选前的新闻事件：11月18号闭幕的亚太经合会 APEC。APEC 是一个台湾各大媒体只要有办法就会一路跟出国采访的重大事件，每次政府派谁代表台湾也都备受瞩目。但 APEC 有什么意义？为什么对台湾很重要？这个后面我们会聊一聊。那同样值得关注的是，今年的 APEC 竟然出现史上第一次会已经开完了，却没办法发布领袖共同宣言的尴尬状况。代表美国出席 APEC 的副总统彭斯跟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不止在公开发言的时候打起了口水战，双方代表团也在幕后对共同宣言的草稿僵持不下，导致最终宣言开天窗。这样的紧张情势在 APEC 之后有机会缓和吗？按照 APEC 的传统，官方晚宴上，各国代表和配偶都要换上主办国的传统服装，拍张大合照，展现团结气氛。而今年在巴布亚纽几内亚也不例外。但是在笑容背后，会场飘散着美中对抗的浓浓火药味。彭斯在行前就放话，除非中国在贸易、制裁权保护、技术转移、开放市场、干预西方政治等方面做出改变，否则7月以来美国发动的贸易战会继续打下去。The United States, though, will not change course until China changes its ways. We don't drown our partners in sea of debt. We don't coerce or compromise your independence. The United States deals openly and fairly. We do not offer a constricting belt or a one-way road. When you partner with us, we partner with you, and we all prosper.APEC 企业领袖峰会上，面对各国的商界代表，彭斯直批中国“一带一路”的大笔贷款只会让各国主权受损，不如跟美国做生意。但习近平也反呛，川普式的保护主义最终只不过是零和游戏。人类又一次站在十字路口上，合作还是对抗？开放还是封闭？互利共赢还是零和博弈？会后，一向在闭幕发表的领袖共同宣言，也在美中代表团对内容僵持不下的局面下难产。澳洲总理莫里森也直言，如果大国就是意见不合，那也没什么好遮掩，不该为了硬要发表公报而粉饰太平。听起来 APEC 好像是大国之间的游戏，其他国家都只能被动配合。那台湾参与有什么意义吗？其实是有的。我们要从 APEC 的历史讲起。亚太经合会在1989年成立，台湾则是在1991年以中华台北的名义加入。目前总共有21个成员，所有成员的贸易总量约占全球的47%。而主要的目的是作为经济合作的论坛平台，透过促进区域内的自由贸易，替亚太人民谋求安全、稳定和繁荣。那跟很多国际组织不同的是 ，APEC 是以经济体而不是国家为单位，所以像香港跟中国就是2个不同的成员。那同时也避开了台湾的国家定位问题。那当初各国欢迎台湾入会，基本上是认同台湾的经济实力。不过为了避免台湾入会可能会引发中国的不满，特别把 APEC 定位成各经济体高层代表的非正式咨商论坛。那尽管北京当局主张港台两地只能当观察员，但最终台湾还是拿到会员资格。只是在中方的阻挠下，总统不会亲自出席，而是每年都委派一位领袖代表。而该选谁，也就成为总统的课题了。翻开台湾 APEC 代表排行榜，榜首是前副总统连战和萧万长，各担任过5次。但除了政府高官，从学界的前中研院院长李远哲到商界的宏基创办人施正荣，每年其实都有不同的考量。外交部表示，今年中方本来企图把 APEC 从来没有承认过的一中原则塞进组织运作，但提案被否决，所以台湾依然能够正常参与。那最终人选指派了台积电创办人张忠谋，外界认为很安全，一来没有政治色彩，二来他在两岸都有投资，而半导体的专业更是呼应了今年主题数位经济。大家都知道，台湾的国际空间有限。
APEC 本身相当有影响力之外，可以说是台湾极少数充分参与的国际组织，也是可以跟美、俄、中、日、韩等各国领袖同进同出的场合。所以政府代表除了参加各种会议，传达台湾在国际经济可以有什么实质贡献，提高国际能见度之外，一定呢也会把握机会，直接在场边跟各方的领导人对话。张忠谋行前就透露，对习近平、安倍晋三和彭斯都有话要说。其中跟彭斯见面，还创下台美在 APEC 的最高层级会谈。外界揣测两人或许讨论了双边 FTA 自由贸易协定的可能性，不过实质内容并没有公开。说到彭斯，最后还是要回到美中贸易战了。那目前为止，美国已经针对中国货品征收2500亿美金的关税，而中国呢也是大力反击。那在双方你来我往的喊话之下，似乎还看不到停火的迹象。不过每年10月、11月毕竟是国际峰会的旺季 ，APEC 之后紧接着就是 G20 国集团高峰会，今年是11月30号在阿根廷召开，川普将会跟习近平面对面。不过这场川习会不会让紧张情势缓解？专家多半是不乐观的，因为白宫要求的改善事项很多，姿态又强硬，中方应该不会轻易妥协。那换句话说，这场从7月爆发的战火多半会继续延烧，甚至有可能越打越凶。国际大风吹，我们下周见。美方似乎是怒气冲冲地出席了此次 APEC 领导人会议。美方在会议期间的发言和表态，公然地引入了分歧，制造了矛盾，破坏了会议的和谐气氛，也不利于大家达成共识、开展合作。